传统的川剧变脸，吃火锅还有桌边秀，嘴巴享受美食，眼睛也照顾到。以服务为卖点的海底捞，抛出在今年要增加到220家，9月底还要赴港 IPO， 还要在台湾大手笔展店。他也有那个表演嘛，不错，就是桌边的那个服务什么的，但我觉得价位好像偏贵一点。大家聚餐，然后地点方便，其实就 OK。中国大陆知名火锅业者大手笔斥资了单月租金100万元，租下3楼约370平的店面，堪称是卖场中租赁面积最大的租客。换算下来，每月单坪租金2703元。虽然业者表示租金不便透露，但是根据金站才抽成的方式，最高可达28%，最低则是在12%左右。集中了金融还有旅游。算是商圈技能非常发达的地方，所以我相信它的人效的效应是有的。鸭兄在煎台上滋滋作响，要抢黄金商圈。王品集团也以月租金100万元租下东区186平店面，换算每平每月租金约5400元，相较过去忠孝东路4段每月每平6000到10000元之间，王品算是抢到便宜，算是对折又对折，所以这样的租金来说是相较之下比较低廉的。其实百万型的这种店面呢，它的坪数相对之下都会比较大，所以他们的单价上面也会有所下修。美食战场上怎么降低成本打长久战，恐怕才是关键。东森财经新闻毛志平张世奎台北采访报道。